朋友们，我们现在找到了一个哦，看一下，正在挖，哇，非常不错啊，这个非常的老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小杨，今天我们来到我们村最大的一个山头啊，看一下这个树林啊，是非常的密哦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出发，看一下找这个花梨的这个树头树干。这个山头呢，我听我们村的老人说啊，以前长有很多这个黄花梨树，就被那个大火烧了一次，但是应该还会有那个树头树根的，叫我们去现在去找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好东西啊。看一下，哇，这边的路非常的难走啊。有一个是吗？啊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哇，看一下是不是这个？这个是好哦，嗯，是不是？是是，香味很香，用火去烧，很香，我这里闻到了，非常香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哇，哇，这个够老啊，这个应该挖出来有两斤哦。应该有啊，两斤多肯定有的，它上面有一头根呢。好，开始挖。哇，来，拿锄头，拿锄头。慢点哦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找到了一个哦。看一下，正在挖，哇，非常不错哦，这个非常的老。哇，这里一口好大，是不是？这里你看。好，正在挖哦。哇，这个应该有两三斤哦，慢点哦，慢点哦。快出来了，拿出来，这个还有蚂蚁在上面啊，漂亮哦，要找到一个摆件料啊，这个我要做摆件的，哇，好了，我们再去找一下，看一下其他的位置还有没有啊，先把这个拿上，走了。快天黑了，等下我们去看一下别的地方还有没有啊？成功挖到了一个非常老的一个树头啊！哇，这个空的有点厉害，只能做摆件了。把点泥巴搞出来先。哇，这个做个摆件非常不错。